蜘蛛人在半空中飞呀飞，看起来相当好玩。透过玩具底部的感应，可以让蜘蛛人在空中上上下下。有家长看到这个玩具感觉相当好玩，一直和朋友一起团购，但是没想到玩具打开之后充电了一个小时，蜘蛛人突然起火，王小姐赶紧自行将火扑灭。不过蜘蛛人已经烧掉半张脸，吓得王小姐直说以后不敢再买。还好人有在，不然是蛮危险的事情，因为那个网站上面没有锈，然后就是以后会考虑买安全的那个玩具。仔细检查玩具的包装，发现没有安全的标示，也没有附说明书，更没有厂商的联络方式，王小姐只能自认倒霉。开的时候里面也没有附说明书，然后也没有说是哪里制造的。由于网络团购相当风行，民众在购买时要多注意商品的安全性，像这种没有任何安全标示以及说明书的玩具，使用时一定要多加注意。记者朱显明南投报道。